老公回农村改造老房子，今天改造2楼墙板。我们想把这个房间从这样改造成这样。这个房间堆满了杂物，今天来个断舍离，看看我儿子小时候写的诗，真的是从小就这么有才。还挺重的。他跑过来干嘛？我看他呗。哈哈，铁牛，你很坏耶！你欺负仔仔。87，这斜街木板真的不好去。我们剩下的木板都不够用了，都怪我。前2天去木材厂看木板，人家老板说太远太偏僻，不包送货上门，我就回来了。这家是啊，你跟木材厂的老板发个微信，跟他讲一下，把你看上的那批木板给我留着，我等一下就货到他的大货车给他拉回来。那价格会不会？平台上的议价用是不能超时的，我都已经打电话跟司机谈好价格了，不会收取额外的费用。你先下好单啊！还是你厉害。我找这家大主不靠谱，所以我提前做好了准备。哇，这么快就到了之后，道路不好走啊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不辛苦，这都不算罚。还好你这个车够大，不然这些木板别的车都装不下。再多的木板，再偏的路，我们都会搬。啊，师傅辛苦了，再见。啊，谢谢谢谢。好，慢走，师傅啊。真小不好吃啊！作为一个三角形，还是你功夫厉害。这里预留2个线管，有通插作用的。你偷懒啊，一整包切啊！这样子才有效率啊！来，你不去抓老鼠？差点出了1脚。这个那边锯一下。你看小米又上来了。我老妈说养猫猫狗狗，还不如再生一个。你要不要生啊？都这么多个了，你养得过来啊？来，这里面有10个还是12个？几个家里？哦，那你是喜欢儿子还是女儿？我啊，都可以啊，只要是自己的都喜欢。我不想要儿子，我要女儿。女儿，好，那来个女儿吧。那你也生不出来。你说我们这样子盯着会不会漏风？我们好可怜啊，连墙都没有。我们还是借人家墙啊。对呀。这是改造前，改造后，来看看效果吧。